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帆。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一款机呢，是我们的行业新秀，意式电脑版爱惜机，一起来看看。先来看我们的机身啊，全身采用定制的钢材，那么这个设备呢就更加坚固，运行更加的稳定。再来看一下我们的内部构造，我们采用了这种双工位的一个设计，可以实现高效作业。同时呢，每个工位呢都是采取这种双导轨的一个设计，承重更强，性能更稳定。在温控方面呢，我们标配采用是这种高频涡流加热，回温快，温度稳定，焊接效果也更加的好。并且我们做了个非常人性化的一个设计，在操作系统方面呢，我们同时配备了这个中控，还有这个快捷的操作板卡，两种操作模式均可以操作。尤其是在应对产品的上机调试时候呢，选用这种便携板卡操作呢，无需一边看位置一边操作主要键盘，便利性大大的提高。我们来看看，这台设备呢可以连接 Mesh 系统，可以自动上传设备运行的各项数据，真的实现了这个智能生产。详情咨询更多简单增效方案，点击下方短片关注我们。